开慢点行吗？求求你了。这没有人。你狂飙吗？我害怕。咱们用人练练灯。你又开车了，看能慢，人家会和后面不会骂你吗？嗯。稍微往前跳一下。咱走从那哪来，跟那不一样吗？稍微往前跳一点就可以了，我觉得咱车还可以，咱车坐上挺舒服的。啊，这已经到头了吧？到头了。可以可以，我死了了，我死了了，可以。准备好了吧？准备好了。摸摸吧，在这摸不摸了，这拿驾照多长时间了？先说一下朋友们啊，就是这是我的驾照，这边有驾照啊，那也没有啥车。哦，练练手，练练手，我当你的副驾，好吧？练练手，到时候你也得独自的去，对吧？去应付一些场面事是吧？是的，我试试我们家的车，我刚才试了了，可以。嗯。坐着，来驾照，跟那个驾校的车不一样。驾校的车好像人家坐过，那个车有点旧，然后别人把那个车都给坐下去了。第一次哈，考完驾照之后这几个月，第一次去驾驶车，适应。第一步知道什么吗？那肯定得系上安全带呀、啊。嗯，系上安全带啊。这样的车还重，然后顶啊，这车都给你顶到底了啊。可以。这个里面这个是油门，外面是刹车。好，这边的话，好，我到副驾驶位。把那个考证给我考证给我垫着背。哦，行。这个坐的有点弯。行。你开车肯定得调到自己舒适的那个舒适的那个地方，舒适了你才能去驾驶，要不然你难受，你开啥开啊？是吧？是的。这自己家的车肯定不跟驾校的一样。这原来学车的时候还垫屁股上。那是垫那个驾校的，有的时候那个车还低。我见咱家的是因为这个靠着带劲，这样不是看往前看得远吗？你就说你看得远了，你视野开阔了，然后你开车的时候你再弄那，有时候前挡上看不见。是吧？你就感觉到害怕，不敢开。启动的时候，脚放到刹车上。刹车。那是油门。这是刹车。对，那是刹车。这是刹车。对。然后的话，踩死刹车，踩死。踩死也可得劲。踩死之后按这个启动键。不是这样按的，要一直按，对。嗯啊，给那个给那上，就是他们是钥安的是钥匙啊，钥匙启动，然后这是你得按刹车，不是你踩着刹车，钥匙一拧就开了。这要是踩着刹车按这个启动键，然后它停打火打坐了，是吧？对。检查一下哈，然后现在是 P 灯，我得。现在你还是脚还是要踩着刹车，踩着刹车之后，然后呢，放下手刹。真是这儿干的，干的对吧？对，往下按。嗯。对，然后这个。挂档。挂到 D 档。嗯。一、二档的。嗯。D 档，可以。对，挂到 D 档之后 ，D 档是前进，它没有一二三四五的之分，咱这一直前进。你要是想它的档位大点儿，你就多给点油，然后就是档数小点儿，就少给点油。好，松开你的这个。别等，我得看摄像头，我跟着这个摄像头去了，得看左右那个镜子，那镜子咋走？别紧张，没事，我是一路保驾护航，就是咱全程都是稍微给点油，不用开太快，走吧，松开脚刹，车都会走，松开。我知道。我得变这个，我只走到没变个道呗，乖。慢慢走啊，哎对。不要给油吗？给点油跑吧。可以给点油啊。我们不变道是吧？不用变道，你就走这条道。嗯。稍微给点油。嗯。油门。遇到任何情况，为什么说不让你开那么快的？你开得快的话，因为有些女生容易把这个油门当刹车挡，所以说你就每次给油的时候稍微给点油。如果刹车的时候你先试探性的刹一下，怕你踩错之后就冲出去了，知道吧？
你不用回头，你就注意力集中。我没回头，我在看镜子，还说你放心吧，我又不是没试过车，我搞我驾照的好不？你不用看镜子，你就往前看镜子，基本上没啥车，这是一条野路，知道吧？没有红绿灯，然后也没有，就是目前这条路也是刚修没多长时间，车很少，车很少。总感觉你要撞到路边似的，往那边走走，对。还是又往里面偏了。不是我在问你，我看着你是你坐那边，是你咱俩视野不一样。变道。这边是吧？打转向灯。往哪了？往这边走，往这边走，变道。给学生，这叫我走，自己开了走，差不多的话就停车。那长门路是吧？这个就停在这儿，踩刹车。等一会儿，我得往边儿。轻轻的踩，不要直接踩的太狠，轻轻的踩，慢慢的踩，别碰到路基了啊。好，停，踩死。好。你别这样，你这样我感觉要给学车，我想垃圾手刹，我想开着走。拉起来，手刹没拉好。对，垃圾的流了，在这里。好，我垃圾的流了。咦，我感觉坐你的车心里有点紧张。但是我开的我没有那么害怕，我感觉我都想走，你不让我走，你这样弄的感觉我该学车一样，都好像。你现在有一个问题，知道吗？你变道的时候，你不用担心后面的车会撞到你，他撞你就是他违规了，因为你在前面，知道吧？他如果没法变，他可以不变，知道啥意思吧？他没法超，他可以不超。我知道吧？你总感觉好家伙，你如果说你要给那个让车的人，他不要变道，你要让给他，你就违规了，因为那边是实线，你为什么要给他让道呢？他如果超车，他违法，你为什么要跟着他的节奏走？不是的，我还是感觉了。你看，坐呗，我再带带你。现在我别的不担心，我就担心，如果说待会碰见那个路口，知道吧？我碰见路口了，我万一往那边变道的时候，你会不会紧张？你也不用紧张，前面有车，后面有车，你都不用紧张，你走你的路，他不可能撞你身上，你哪怕不给他让道都行，知道吧？因为现在的这条路也好，那条路也好，它都是相对，没有红绿灯的路，也是刚修没多长时间的路，现在还没有列上日程呢，知道吧？没有什么要求，知道吧？所以说你不用担心这啥的。如果说刚才你要是在正儿八经的路上，你已经至少得扣两分了，压线了，压了两次了至少。好，继续走，走吧，踩着刹车，踩死。对，放下手刹。好，挂档。往前走吗？能不能拐弯呀？那前面。那么多大池，拐弯可以，在那个厂门口拐，那个地方大点。好，走，松开脚刹。往前走，走到那个厂门口，掉头，这边因为是没红绿灯，这边路你随便开，后面有车吗？看一下。没事，拐。我拐到哪个道呀？那个道是吧？拐啊，打死。打死。拐到那里面的道还是外的道？想走哪个走哪个。走里面的，走里面这条道，对。油的话就稍微给点油。你刹车的时候，假如说刹车的时候，你也是先轻轻的刹一下，确定一下它是不是刹车键。是的话，再。狠狠的把他给杀死。你给油给的还挺猛的，悠着点。到这个路口的时候，一旦到路口的时候，你的脚要放到刹车上，知道吗？你不能放到油门上，因为随时都有一些突发状况，你放油门上的话，你反应不及。那我都没有踩，那不得走啊？它晃晃是吧？好，拐弯。前面拐弯，过这个路上。拐弯的时候脚放刹车上。我得走到这个拐到这个路上是吧？脚放刹车上。放了呀。这时候都。对。脚放刹车上的时候，你可以对降完速之后，你不用踩那么狠，松开，
松开让他走，你一直踩刹车他不走。是的。走，拐拐。我给你找到内部道路行吗？我走这个边上是吧？嗯嗯，你靠边走。我说我给你找到内部道路可以吧？可以。内部道路是虽然是内部，但是也有车，但是很少。没有压线，我没压线。哎，压不压线无所谓，内部道路。要压，这可以走，这个线不是可以压的吗？徐燕。嗯。这样你开了一段时间了，你休息一下，然后前面的话你直接，那不是有个厂房门口吗？你直接找个位置停下。厂房门口停的吧？嗯。管停呗。管停啊，那不都停着车了吗？不要停路上。嗯，你这就算是封闭路段，你也不能停路上呀、啊。好，走那边，停那个车后边，停在那个哈弗后面，停在那个雪佛兰后面。啊，停在那个车后边。嗯。脚放刹车上，对，减速，好，减速的同时慢慢的踩死。呀，你踩的太猛了，小姑娘踩的太猛了。先推皮挡，再从这样刹车给拉。哎，咱那个咋没有？咱那好弄呀，感觉不弄这啊啊！知道了，我是放下的时候是杆子，然后松的时候直接拉上来的。不是，松的时候也得按。松的再按，那咱感觉没有加油的。那你再试试，都在按着的，放下去。啊。往上提。还在按。嗯嗯，走，是吧？哦，是的。是的吧？好。不习惯。给了安全带。中呗。中。孩子妈妈。可以。咱这车能开吗？能车我交给你了。能开，但是咱能不能考虑一下给我买个小车？是不是？就感觉你开这车的时候小心翼翼是吧？你看就有点紧张，其实不用关，这个车跑不了，知道吧？你关完之后再启动。省油啊！你关完之后再启动，到时候。省啥油呀？关完之后再启动，就这一分儿，它还是费油。不知道。你脸上咋弄点的油呀？我不是搁那抹的，咋弄的？你在这儿，我的意思。喂喂。你车上的呀？开车开的都开的我。去擦点去吧，去吧。搁哪弄的呀？擦点去吧。整体还可以吧？反正我也不害怕，我本来想着咱的车能大。弄不了，咱就是在亲朋友。就是说我要买个小车。我如果我如果那个不在车上，你管开呗。管。啊。管。我管开，你敢坐呗？我不敢，我敢坐就敢坐，但是你自己开了我还担心呢。你看你这么小这么大的车，你 hold 得住吗？那个不咱看看，给我买一辆那个代步小的那个。对，我们这段时间也商量了一下，就相当于在路边停的这种。像这种都现在很多女士哈，就是老家代步的话就买这种。你看这种是吧，跟你的身高和你的段位匹配，那个也你也可以开，就是但是感觉你开的时候你略显紧张，是不是？你感觉就是面前这辆车，就是你假如开的时候你会紧张吗？我紧张，因为觉得这个车哪怕是没有油，哪怕是没有电，你推也推走了是吧？不是，它小，而且你。拐弯能啥时候都方便，咱的车太大了。也就这辆车，低配30000，顶配也50000多呢。到时候想买的话可以买一个，不过这车自己开的是吧？不那么紧张，是不是？上下学也可以接孩子，你也可以当代步。如果让你开个那么大的车，如果路上出了点啥事，你自己都处理不了事是吧？我说的是买个这车，我开，到时候我咱的车我在中安店开的。你有啥事我开的车，不是咱去远的，你不是开你休息，我开的吗？咱俩替换班儿。嗯。咱的车我以为我开不了的，但是我看着就是那个座上反正很舒适，我觉得也能开住，就是开没开过，总感觉它大，然后掉头干啥。要不再转一圈，再体验一下，咱回去好吧？就是没事的时候，我带你在这种相对封闭点的这种路段哈。然后练练，不要去有红绿灯那边。去红绿灯那边，刚才你那种情况，估计得扣好几分了，还得罚钱。你说还没挣到钱呢，再先花几百块钱。我不会看红绿灯啊。你紧张。
连上去查查去，这个字啊，那样都是一。跟哪趟的？跟哪趟的？对吧？相对轻便点的，嗯，踩屎。踩屎。嗯。我听不懂五六单词，我英语。哦哦，我知道了，钥匙。神经病吧！你弄半天都是你的原因，为什么这？神经病，干什么？我刚才在车里坐着，没钥匙。这是吧？我也没有犯错啊！怪我了，怪我了，别说了，我就是神经病了。看朋友们，这就是你的橘子，平时都这样信我。对，你不用管他，你就直接就往那边打死就行了。这边再练一圈，咱就回家，好吧？你给他油，给他有点猛，不过没事。你就记住媳妇儿啊，就说我们开车的时候呢，你给完油之后，如果前面但凡有你觉得可能你控制不了的情况，你就把脚放到刹车上，放到刹车上也不要压死，车该走他就走，随时停，理解了吧？还行，嗯，比我强。我那时候学完车之后，我都不敢上路。你这第一次上路可以，开慢点行吗？求求你了！这没有人，你狂飙吗？我害怕。这没有人，练练灯。你以后开车了，开那么慢，人家会和后面不会骂你吗？嗯。你在上面有个第二，看见了吗？嗯。第二是就是二档。二档来着。嗯，第二就是二档。待会儿前面那个路口直接右拐啊，右拐，前面的路口啊，直接右拐，拐到那边是吧？嗯，拐到那个封闭路段嘛，这都是封闭的路是吧？既然右拐了，提前走边上这条路啊。你哪来？还有你刹车的时候有点猛哈、啊，你不会循序渐进，不是你，是吧？可能这是跟那个刚开始，就是学车的时候都有这个。还有一点就是说，不要靠路径太近，这是封闭路段，你靠路径太近，如果弄不好的话，把咱的车直接撞路径上了，你再给它撞伤了，这也没必要是吧？我知道。是吧？没有必要。我看着你。对吧？转向灯，右转向灯，对。你看你拐弯的时候，连占两条道压线，知道吧？也就是这种路，你要是在正儿八经的那种红绿灯的路，你这今天估计12分不够扣的，媳妇儿真的，是不是？真的，我好怕呀，好怕你的分扣完哈、啊。你开车是可以，但是就是交通规则哈、啊，还有就是这个上面的线，你得。这不是死线吗？可以压的。不。还虚线吗？这不是虚线，这是虚线。这虚线，不是，但是这边的线是实线啊，是吧？脚，我后面有个人，我有车。嗯。踩刹车上了是吧？啊。好，刹车松开，不用给油。对，他直接管倒走，脚放到刹车上，对，脚就放到刹车上，慢慢的倒，这样稳。懂还是只会玩的？哦，对。拐了哪点儿都懂，拐了哪个倒，拐这个倒。也对于新手来说啊，就是因为你这个这有惯性哈、啊，就是你可以脚放到刹车上，但是不用往下踩，他该倒就倒，可以随时停。恁都是踩了刹车拐弯的？啊？恁都是踩油门拐弯的？那也不是，有时候我们是直接给油拐弯，因为我们熟了。我这对于说新手来说，不是为了你的安全吗？是吧？我就是你拐弯的时候，你可以踩着刹车，因为到时候有些女的，或者说男的，他是新手的话，他容易把油门和刹车给搞反，直接冲出去了，那不是很危险吗？咱也没必要为了讲究所谓的速度，是吧？是不是？我们的话就没有这个要求，你想怎么踩怎么踩，因为熟了嘛，是吧？还行啊，还行。我们橘子今天开的还可以，行，嗯，再弄一下，然后再开回去就不用开了啊。今天的试炼结束啊，不弄了。
我叫的心惊胆战的。山东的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今天的出乎我的意料，我还担心局势这个东转西转的，很稳，很稳啊，很稳。也知道脚放刹车上，对，脚放刹车上是给自己留的最后一道保险杠，知道吧？在这种情况下遇到任何情况你心里不慌，是不是这道理？好，降速放到刹车上，降速靠路边走，拐弯，对，靠路边走，这样拐弯的话它幅度大，可以直接一把拐回来。好，回正，走吧。这个小路管开过去吧，我给你。哎，不能开，不能。那个小路是泥巴路，封闭路段都没修呢，过不去。前面是俩石滚，谁也过不去，是吧？我给你停这儿啊。好，停车。刹车踩死，对，哎，对，踩死，对，按住它，对，好，对，手刹抬起来。哎呦，怎么说呢？今天可以给你打个高分，真不错。真不错，有啥说啥，真不错。你竟然吓到我了，开车第一次，知道吗？那你别坐我车，你坐在那儿，你都是害怕的，叫我能练紧张，我不是走路害怕的，就有那么两下，你骑猛了我才怕的，其他时候还可以啊。行吗？行。我都挺钦佩的，我第一次都不如你，真的智慧不如。对，感谢你给我找了一个这样封闭路段，然后没有那个红绿灯，也不能遵守交通规则，但是路上有车还在走。路上车少，他们也不遵守，但是你尽可能还是按照交通规则来。但是呢，你就算违反了交通规则，因为它是内部道路嘛，你就当练车了，是吧？它也不存在什么违规不违规，是吧？违章不违章。这个确实是封闭路段，我也是从这开出去的。嗯，那俩石滚过不去吧？过不去。过桥垫子。嗯，看一下这种专门找到这种封闭路段，你看前面这都是土路了，土路前面呢有两个石滚，有两个石滚的话就是它就不让这种机动车过嘛。反正今天局势这个开车还可以，反正多练几次就好了。你看这是封闭路段吧？这是正儿八经的封闭路段，就是两个石滚直接堵在你的路，谁也别想过。能得到你的认可，懂啊？不是得到我的认可，你都吓得我了，狂飙吗？你不是直接逮到死当？你说你这个副驾驶座还害怕的，你说我都不给我担心，我咋？你突然之间骑猛了，你先给我说一下，强制我要起诉了，你都不说，揉一下我，你就把我吓住了。嗯，走吧，好，后续再多练几次就行了。走吧，我们这边天气开始转凉了，嗯，下了一场雨就凉了。嗯，好，现在天气是凉了，秋天了，现在天气是凉快了，都秋天了。